这一题是要求极坐标的积分，题目是要我们计算 x 平方加 y 平方在大 R 的范围的积分，那大 R 的范围是小 r 介于一到二之间，西塔介于零到四分之派之间，因此我们可以先在我们的 x、y 坐标系画出我们大 R 的范围。接下来，我们就可以把我们的积分转换成由小 r 小西塔的积分形式。那 x 就可以转换成 r cosine 西塔，那 y 就可以转换成 r sine 西塔。那因为是从 x、y 坐标系转换成 r 西塔坐标系，所以我们还要再乘上一个小 r。接下来，我们先对小 r 做个积分，所以得到是四分之一 r 四次方，r 等于一积到二，做个整理，可以得到四分之一积分零到四分之派15底西塔。接下来就对西塔做积分，我们可以得到四分之15西塔零到四分之派，接下来就可以得到四分之15乘上四分之派。答案就是16分之15派。